那今天这节课呢，我们来讲家有西南方，富贵好福气。那在上一节课程中呢，我们讲到了西北方，西北方呢是八个方位中的老大，代表事业，代表男性，代表财富。所以我们家里的西北方呢不能缺角，缺角了就代表说缺失了，没有了。那我们除了看家里西北方的情况以外呢，如果想要更严谨一些，我们还应该注意家里外面西北方的问题啊。那么有一次我去北京给一个客户家里看风水，他在银行工作，为了工作方便呢，他就在银行附近买了一个房子。那我去到他家以后呢，就发现他家西北方啊就缺了一个角。不过有趣的是，我站在他家下了罗盘，往这个房子外面一看啊，我发现他家西北方的外面啊正好就是他工作的银行。那我们在前一节课程中讲到，如果家里西北方缺了角，我们可以在西北方位呢放一个保险柜，代表这个西北方位。那在这个案例中，客户家里西北方虽然是缺了角，但是房子外面的西北方恰好呢是一个银行。那这个银行就不得了了，银行可比这个保险柜有钱多了，对不对？所以啊，冥冥之中家里西北方缺角的问题就处理掉了。那西北方有银行，其实不管家里缺不缺角啊都很吉利。因为西北方代表财富，代表事业，它是八个方位的老大。那么老大的方位有银行，大家想想，就代表说这个老大很有钱，不缺钱花，对不对？所以现在也有很多做生意的，开公司的，专挑这个西北方有银行的地方。那么我们先不说真真假假啊，至少这个寓意它本身也非常好。西北有银行，就代表说西北呢有财。西北方在八卦中也代表领导者，代表老板，所以呢也寓意说这家公司的老板呢很有钱。当然这个对不对呢，我也不能以偏概全，大家呢可以自己去验证一下啊。所以我们从风水上来讲啊，西北方不管是内部还是外部，都以见到跟财有关的东西为吉。那顺着这个思路呢，我们还可以举一个例子，比如说西北方它不是银行，西北方它是一个大型的商场。那这个呢其实也还算不错啊，因为商场它是人消费花钱的地方，人气很旺，说明有钱花嘛。那反过来讲，如果西北方它是一排商铺啊，但是这排商铺呢很冷清啊，每天你路过这里呢都看到店铺上啊贴着一个什么呢，店铺转让的广告啊，说明这里它本身就很衰啊，风水就不好，那就不是很吉利了。所以我们也可以说西北方有什么，代表说跟什么有缘分。那这个怎么理解呢？我还是举个例子，比如说前面讲到西北有银行，代表说跟银行有缘分。那如果说在银行工作，或者经常跟银行打交道，或者是说做生意啊，都还不错。那反过来讲，如果西北是医院的话，那就不太好了，除非是医生啊，否则的话就代表说经常会往医院跑，跑医院干嘛呢？看病嘛，对不对？那再继续讲，西北方如果有行煞，比如说西北方出现了变压器、垃圾房、寺庙等等啊，都属于风水中比较忌讳的问题。那比如说跟变压器有缘分，变压器呢属于火煞，火气很大，那就代表说脾气暴躁啊，容易上头上火。那跟垃圾房有缘分，臭气熏天嘛，是吧？就代表说别人见到你呢都绕道走啊，人缘很差。那我有次去给一家餐饮店看风水啊，临街的一个店铺，店铺外面的西北方呢，马路边上啊就杵着一排垃圾桶。那我跟这个老板就开玩笑啊，我说你这外面一排垃圾桶呢臭气熏天，这个客户看到呢都是绕道走，谁还有心情跑到你这里来吃饭呢？那就是不懂风水的也知道这种情况不好。那就算你不是做餐饮的，你不卖吃的，但是西北方在八卦中代表乾卦，那乾卦的话它也代表老板啊，老板的方位臭气熏天，你要客户客户没有，你招员工员工都留不住。为什么呢？因为说好比啊，就说这个别人看见这个老板呢就跟看见这个垃圾一样啊，一点呢都不招人喜欢，躲得远远的。那现在很多在写字楼里办公的公司也是这样嘛，你们可以去观察验证一下，凡是公司西北方有厕所的啊，
可能大部分都有我说的这种情况。好了，今天呢，我接着上一节课的内容，又补充了一些跟西北方有关的风水问题。那我们接着往下讲。那在易学风水中，我们前面说到，西北方是八个方位的老大，那我们要重点关注。那除了西北方以外呢，另外七个方位中，仅次于西北方的，肯定就非西南方莫属了。为什么呢？因为西北方是老大，大家想想，老大肯定得有帮手，需要有人辅佐他，协助他，对不对？那在易学中，西北乾卦，乾代表天，那有天就得有地啊。那在八卦中，代表大地的就是坤卦，所以啊，一直在背后默默支持、辅佐西北方的，就是八卦中的坤卦，也就是西南方。其实西北方乾卦和西南方坤卦，他们两者的关系呢，与我们现在的夫妻关系啊非常类似，那也可以说是一模一样。乾卦代表男主人，坤卦呢代表女主人。作为男人，在外面打拼事业，赚钱养家，而家里的妻子呢，就会默默的在背后支持他。所以男人的福气好不好，就看他自己娶的妻子贤不贤惠。所以古语俗话也有说过嘛，家有贤妻，夫无横祸，无灾便是福，对不对？所以西南方跟西北方的关系啊，就好比是夫妻啊，相互关爱，相互扶持。所以也有一些理论说呀，这个西北方缺角，可能呢就代表说家里没有男主人，或者男主人经常不在家。而西南方缺角呢，也是一样的情况。所以这两个方位呢，必须成双成对，缺一不可。如果缺一个，那寓意呢就不太好了。当然还是那句话，我们不能一概而论啊，也不能以偏概全。这里呢只是探讨啊，不是下结论。所以我们也可以说，西南方在住宅风水中也属于非常重要的一个方位，也不能缺角。如果缺了角呢，西北方就没了依靠。就好比说将军在外打仗啊，连军师都没有，自己呢一个人孤军奋战。那西南方在风水中代表女主人，代表女性，所以西南方我们需要注意的问题呢，跟前面讲到这个西北方的一样，基本的风水要求就是不缺角，不要有厕所，也不要出现脏乱差的情况。比如说现在很多商品房阳台都是朝南的，对吧？所以家里的西南方有很大概率都会出现在客厅或者主卧这两个区域。那这两个区域都是我们经常走动活动的区域，如果家里人不爱干净的话，到处乱扔杂物，就很可能会污染西南方位。那有一个非常典型和普遍的案例啊，就是现在很多生活在农村地区的女性身体和状态都不太好。为什么呢？因为很多地区的这个农村自建房啊，都会把这个厕所呢建在房子外面院子里面，那我们经常就会看到他把这个厕所呢就建在家里这个住房的这个西南角，有的呢甚至在西南角呢养猪或者养鸡，然后把这个化粪池呢也挖在这个方位。结果的话，这个风水问题就出现了啊，就是这个西南方呢就被这个厕所和这些污秽的气体啊给污染了。那除了上面讲到的以外呢，西南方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含义。那在八卦中对于西南坤卦的解释，那有一句话啊，叫做坤为腹，那这个腹呢指的是人的腹部，也就是人的肚子。那还有一句话叫坤主藏，也就是说坤卦代表储藏收藏。所以我们结合这两点来看啊，我们就会发现坤卦呢有一个特点，就是它像容器一样能够装东西。具体装的是什么呢？那就要看你家里这个方位有什么东西了。其实这个也决定了西南方的吉凶。比如说家里西南方，你要是放了杂物或者放了一些刀枪剑棍的物品，那就好比说你肚子里装的呢全都是杂物。西南方放了刀具剪刀之类的利器啊，就代表说肚里藏刀。什么意思呢？就代表住院开刀的意思啊，寓意呢也不吉利。那西南方有什么东西最好呢？西南方既然代表收藏收纳啊，那肯定要藏，咱们就藏一些好东西，对不对？那比如说西南方有冰箱，冰箱里呢全是吃的东西，
代表说家里收藏了很多余粮。那或者说西南方有衣柜挂满了衣服，寓意说吃穿不愁。那或者说西南方有化妆台，有书柜，有高大的收纳柜啊，寓意呢都不错。比如说我们说有书柜啊，书柜里放的全是书本，这个书本呢代表知识。西南为坤卦，坤卦前面讲过它代表腹部，那西南方有书柜或者有书本，那就代表说什么呢？满腹经纶啊，有学问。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那可能有同学想问了啊，说老师，那在西南方也放一个保险柜行不行呢？反正你说的西南方也需要放一些好东西嘛，我觉得钱就是好东西啊。那这个问题呢，理论上肯定是可行的，但是大家也要注意啊，凡事都有一个主次之分啊。如果西北方能放，咱们肯定首选西北方，西北方放不了了，你再选择放在西南方。那可能又有同学想问了啊，说老师，我西北和西南两个方位都放上行不行？那这个问题就比较刁钻了啊。我风水专业班有一个学员以前跟我说过一句话，实际上呢他其实是跟我开玩笑讲的，但是他这句话呢用来回答这个问题比较形象和贴切。那他说的是什么呢？他说，老师，如果西北和西南都放上保险柜，那是不是代表说夫妻两人都藏私房钱呢？自己用自己的钱啊？我觉得这句话呀，好像说的也没什么毛病，对吧？好了，我们继续来讲，那西南方还有什么问题呢？这里我们还可以从五行上来讲讲。西南方为坤卦，坤卦的五行为土。那土这种五行呢，在易学中它代表肠胃脾胃系统啊，所以西南方如果缺角或者在厕所区域，通常呢肠胃脾胃系统呢都会不太好啊。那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西南方在厨房区域也有类似的情况。为什么呢？因为厨房它是生火造饭的地方，火气很大，五行中火很旺。那在五行关系中呢，火能生土，那看似它们是一个相生的关系，对吧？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呢，我们也要明白，任何事情我们都不能太过啊，也就是说我们不能走极端。那厨房里的这种火太大了啊，太旺了，把西南方五行的土呢都给烧焦了。所以在五行中啊，我们也有一句话叫做火多土焦。那土被大火烧焦的后果是什么呢？就是反而呢没有了土的力量。那这个就是物极必反的道理。所以西南方出现厨房啊，非但不会增加西南方土的力量，反而呢会损伤到西南方。那相对西南方而言，其实西北方出现厨房会更加不好，因为在风水理论中呢，西北方出现厨房叫做火烧天门啊，这个呢可就厉害了啊。那关于这个问题呢，我会在后面的课程中给大家详细的讲解，这里呢就不再多讲了啊。好了，今天的课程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